这么做除了给猫咪消化系统制造负担，屁用都没有。直男之说，大家好，我是有8年布偶猫繁育经验的直男鉴定布偶猫。说正事之前呢，我先跟大家说一下我为啥要带这么个东西。这是我媳妇儿让带的，说好看有特点，咱也不敢违背呀，因为直男都是怕媳妇儿的，让带就带吧，反正也不耽误事儿。上期视频我跟大家说了布偶猫到底是不是玻璃胃的事儿，今天我就说说大家最关心的猫咪出现软便的原因和怎么处理。希望大家先点赞、点关注，然后观看，谢谢。在说猫软便问题之前呢，我先回答有些朋友的问题，就是既然布偶猫不是玻璃胃，那为什么他们在养布偶猫的过程中，还是感觉布偶猫的软便现象经常出现呢？答案很简单，因为布偶猫是长毛猫，它的屁屁旁边的毛都很长，所以只要你稍微有一点软便，就会粘在屁股周围的毛上。大家回忆一下，是不是有时候就算布偶猫拉正常的粑粑，它也会粘在上边？然后呢，再加上出现的软便，它粘粑粑现象就更严重。这要是猫咪在散养，那就热闹了，那地上、沙发上、床单上可能粘的都是猫粑粑。然后短毛猫的这种现象就很少出现了，所以布偶猫家长的心理阴影就会放大，然后就会造成布偶猫都是玻璃胃的印象。其实只要你及时清理猫屁屁上的粑粑，或者干脆把菊花周围的毛剪短就没事了。说到猫咪为什么会出现软便这种情况，其实绝大多数的猫咪软便都是猫咪正常消化的调节现象，也不是什么病症，完全不用一惊一乍的，只是猫咪暂时性的消化不良。因为猫啊有一种自我调整内部菌群和消化酶的能力，它会根据近期的食物摄取量提前准备好这一天内所需的菌群和消化酶，这种能力也是在漫长的岁月里的猫自己进化出来的。这就是为什么猫更适合长期稳定固定的食物来喂养。所以当某一天的食物或者成分忽然发生比较大的改变，和猫咪自身准备的菌群以及消化酶不匹配时，猫咪就会消化不良，就出现软便。但这只是暂时性的，各位猫家长也不必忙着做什么应对措施，只要保持食物和成分不变，静静观察几天，猫咪自己就会调整过来，完全正常了，也不用着急喂猫吃什么益生菌之类乱七八糟的东西。这么做反而可能造成猫咪消化系统紊乱，形成长期的软便。你只要把猫屁屁上粘的粑粑清理干净，别让猫咪舔进肚子里就行了。最后我给大家几句劝告，猫咪食物跟成分最好长期稳定固定，不要经常的换来换去，也不要乱喂零食，别一天天想起这个喂点，想起那个喂点。这么做除了给猫咪消化系统制造负担，屁用都没有。如果猫咪出现长期软便跟腹泻，你就得上医院了，别自己在那块自己看来看去，自己调整来调整去，耽误事儿。至于猫咪软便的原因及应对方法，我今天就跟大家说完了。如果你有什么问题，可以在留言区问我。谢谢大家支持直男，再见。